传出因肝癌病重入院的资深演员吴孟达，最终在2月27日不敌病魔离世。达哥临终前，不少圈中朋友都赶到医院见他最后一面，包括达哥生前的好友田启文。田基也在医院门外向传媒证实达哥的死讯。达哥啱啱已经离开我哋啦，好安详啊！系好安详嘅，佢医生之前系一路俾啲药佢，都系令佢舒服嘅。身后事一定办嘅啦，今日系好突然嘅时间，所以冇完全冇谂过，亦都冇安排过。但系我哋业界有一个共识，就系帮佢做个追思会咁。达哥生于福建厦门，7岁随父母移居香港生活。他在1973年投考无线电视艺员训练班，1979年凭电视剧《楚留香传奇》的古铁花一角，令观众注意到他的演技。1989年，达哥和周星驰合演《盖世豪侠》，他来自江湖等多部电视剧后，因为搞笑的演出，除了令观众留下深刻印象之外，也造就达哥及星爷成为香港电影上最成功的喜剧拍档之一。90年代初，达哥活跃于电影圈。1991年，凭《天若有情》荣获第10届香港电影金像奖最佳男配角。其后达哥与合作无间的星爷拍出多部经典作品，多次创下票房新纪录。港产电影在90年代后期不景气，达哥转往内地发展。2004年，星爷开拍电影《功夫》，有传因为主角人选问题而令达哥和星爷传不和。虽然达哥澄清各种误会，但自此之后两人再没有合作。2014年，达哥因为病毒感染导致心脏衰竭，需要送入深切治疗部留医，幸好经过治疗后康复。同年，达哥在内地出席电视剧《十月围城》宣传，虽然身材消瘦不少，但精神看上去不错。近年工作量大减的达哥，为了健康着想，还戒烟戒酒兼早睡早起。早前他接受内地电视台访问时，自曝当年拍摄电影《流浪地球》，因为受到早年病患影响，身体已经大不如前。2021年，达哥在内地拍摄新戏宣传海报，当时有传媒拍到达哥疑似胸口不适，站姿不稳，脸上更露出痛苦表情。而敬业的达哥除了坚持完成工作之外，还因为延迟拍摄进度一事向工作人员道歉，敬业精神令人敬佩。